乘坐蓝色水路，悠游河岸风光，迎接暑假到来。蓝色水路除了有微旅行热门航班大道城游河到淡水，炎炎夏日七月份开始更启动大道城夜航游河，除了可以饱览淡水河夜间河景外，更规划古迹导览行程，让民众体验蓝色水路的万种风情。为大家介绍暑假期间的蓝色水路微旅行的航程。蓝色水路微旅行热门的航程是大道城古迹之旅，那在今年的七月份的每周六，它的一个会再开航。那行程的内容包含下午两点会有老师去做一个路上的古迹导览，那接下来三点呢会在大道城码头去做一个搭船到淡水，那同时呢导览老师也会随着我们搭船然后随船去做一个沿途风光的介绍。那另外单纯的游河的航程有大道城到淡水，以及从淡水到大道城的一个单点单程的一个游河的航程。那还有就是大道城单点进出的一个夕阳跟夜航的一个航程，可以供那个民众去做一个选择。那台北市公共运输处呢，为了去推广暑假期间的一个搭乘蓝色水路的一个航程，我们准备了五款限量的那个徽章，然后可送给搭船的一个乘客。那建议呢，民众在搭乘前可以先提早做一个网络的预约，那或者是跟营运的业者去做一个确认航班的一个资讯。那相关的资讯呢，你可以上网去做一个搜寻，搜寻台北市蓝色公路微旅行的一个网站去做一个查询。另外，公运处还规划搭公车及好运抽奖活动，从七月一号起到十月三十一号，每周都会抽出飞利浦万用锅、Switch 主机以及享享餐饮券等超值好礼，鼓励民众多多搭乘公车。为持续鼓励民众搭乘大众运输，台北市自七月一日到十月三十一日有办理搭公车及好运抽奖活动。欲参加本次抽奖活动的民众，可自七月一日起，于活动网站登录姓名、电话及输入欲参加活动之悠游卡号等资讯。当天起，于双北市社区公车使用悠游卡，成功完成上下车刷卡，即可获得一次抽奖机会。搭乘公车次数越多，抽奖机会就越多。活动有十八周，每周都会抽出飞利浦万用锅、Switch 主机及餐券等超值好礼，每月更有机会获得戴森吸尘器。另于活动期间，每月接搭乘达四十次以上之民众，会加码抽出全勤奖，得奖者可获得所有奖品各一份。本次活动共有833个奖项，奖项金额高达150万。相关抽奖活动注意事项，可至活动网站或公运处官网查询。欢迎民众踊跃参与。活动期间每月搭乘公车达四十次以上的民众，加码抽出全勤奖，得奖者可获得所有奖品各一份。详情可至公运处官网搭公车及好运专区或活动网站查询。记者林喜慧台北报道。